姐妹们，最近大鱼大肉吃腻了，想要吃的清淡又有营养的，那今天这个虾仁烩豆腐，你们一定要安排起来，鲜香嫩滑，清爽不油腻，而且只要普通的食材就能做出和外面饭店一样好吃的味道。今天我就把详细做法分享给大家，建议点赞收藏好啊。我们先来准备食材，豆腐一定要选嫩豆腐或者内酯豆腐，口感才细腻。用刀切成大小均匀的小方块，切的时候动作轻一点。切好后先放在盐水里面泡着，这样不容易碎也更入味。海鲜菇切成小段，用清水多洗几遍，把杂质洗干净，沥干水分备用。虾仁我用的是新鲜大虾，去壳去虾线，清洗干净后用厨房纸吸干水分，简单抓一点盐和花雕酒腌个5分钟，虾仁会更紧实更鲜甜。木耳提前泡发好，洗干净后撕成小朵，西兰花切成小朵，用淡盐水泡上1会备用。接着锅里先烧1锅水，水开之后加1勺盐，先把木耳下锅焯水，大概1分钟左右就行，主要是去掉菌类的生味，时间不用太长。焯好之后捞出来控干水分，西兰花也可以焯一下，断生就可以捞出来，这样后面下锅颜色更好看。另起锅，锅里放少量的油，下入1点5块肉丁，小火慢慢煸，把油脂煸出来，这一步是提香的关键。炒出油脂后下入虾仁，中火快速翻炒，看到虾仁变色微微卷起来就可以了。然后倒入海鲜菇翻炒，让香味融合。接着轻轻放入豆腐和木耳。接下来这道菜好吃的关键就是汤底，我用的是用老鸡、干贝、鲍鱼熬制好的佛跳墙浓汤，然后再加小半碗开水锁住鲜味。调味只需要少量盐就够了，千万不要放太多。盖上锅盖，中大火让它咕嘟个5分钟，让豆腐把汤汁吸进去。最后放入焯好的西兰花，简单翻一下，淋上1点水淀粉勾个薄芡，让汤汁稍微浓一点，就可以关火出锅了。这样一道虾仁烩豆腐就做好了，汤汁醇厚，口感鲜嫩。年后不想吃太油的菜的时候，可以来上一盘，真的特别舒服。不管是做给家人吃，还是用来待客，都很受欢迎，你们都可以试一下。好啦，关注茶香，每一天都是家的味道。